今天来修一台 L2S， 两个故障，一个是云台故障，一个是机壁的故障。我们来看一下它具体是什么问题啊，检测一下。拿到手就是这样子的，客户已经全部拆开了，因为他自己尝试去维修这个云台，结果问题没修好。再就然后这两条壁呢，前面两条壁都被粘过，这边粘的就还可以啊，比较牢。这边的话呢，拿到手的时候是已经似断非断，后来开合几次之后彻底掉了。这里先不管它，我们先来检测一下它的问题，开机看一下都有什么报错。上个电池，听见没有？有异响的，批电机没反应，就报错一个云台被卡住，其他没有报错啊。我们来检查一下啊，具体是什么问题？先关机，机壁不管它，我们来先解决一下这个云台的问题。这位客户呢，他说这个云台的相机框加批电机是在我们店铺买的啊，装上去还是一样有问题。先把云台拆下来吧。OK， 它只上了3颗螺丝。老规矩啊，先锁定故障范围，先拿一个我们好的云台相机总成装上去，看一下是什么效果。准备好的一个包好的云台相机总成，先装上去，装1颗螺丝就行了啊。直接这样子开机看一下啊，看云台动作。啊，现在批电机是有动的。没有异响啊，云台是有力的。云台能自稳，说明它的故障范围呢还是在这个云台的范围之内。检查这个云台，现在是已经被拆成这个样子了。我直接拆开看一下啊，把相机这边的螺丝也拆一下啊，拿下相机，拿下这个限位盖。开这个批电机这里，先不着急拧这个螺丝，先把排线弄出来。很多朋友在拆这个排线的时候啊，就很容易把这个排线给弄断。很多人误以为啊是从这边挑，使劲挑，结果这里就断掉了。其实是应该是从里面开始挑。你看我动作啊，从这边开始啊，它是这样子扣住的，看见没有？啊，慢慢的啊，然后慢慢的挑出来。只要它松开了，就不要再动了。这个地方是特别容易坏的，尤其是在拆装的过程当中。拿下来的时候不要直接往外拔啊，左手啊先给它立一点啊，立一点，然后慢慢的就这样子，慢慢的弄出来，慢慢的，对，就是这样子。我们来观察一下这个电机这个情况，确实是我们这边的有贴我们的标签啊，看到了这个排线座子已经被它弄得变形了，这个地方很明显看得到啊，变形了，它是立起来的，这一排倒下去了，放一边。我们接着看啊，拿回客户，他认为呢换了我们这个批电机上去还是有问题，所以他认为就不是他的问题，是别的问题啊。把上面的轴承也弄下来啊，上面有个轴承不要漏了，这是他原先的批电机，他也给带过来了，看一下这里还写了一个名字在这个地方。它原先的批电机也是被它把这个排线你看全部都弄倒掉了，它应该是扣的时候没扣好啊，这边立起来，这边又倒了，先直接给它挑正试试看。 A few minutes later， 再看一下这个排线，这样子啊，两边都立起来，这样子才是正常的。观察一下这边的接口没有异常，并没有什么不对的地方，直接把它的这个批电机装回。这个排线呢很细啊，又很容易被折断，所以你在装的时候也是要很小心啊，先对准位置，慢慢的，不能太快，它一定要折成90度，就像我这样子，慢慢的让它进去，切记不能太快啊。进去之后啊，不要急着是扣排线上螺丝，因为你不上螺丝的话，它是很松的状态，你去扣这个排线，万一它往下面一掉，这个排线就会断了。先上1颗螺丝都可以，然后再来扣这个排线。注意看，下面是母座，上面是公座，把母座先推到这个卡位的这个位置啊。刚好对准，然后再把这个工作啊，先不要压啊，现在你压下去肯定是不行的，先慢慢的，先给它，让它刚好进入到这个卡位当中去，然后看一下它这两边的小扣子对准下面2个半圆，对准之后啊，再顺势往下压，借助放大镜，要不然看不清楚。再打多1颗螺丝吧，装限位盖。装一个轴承，都是要按照我这个步骤来装，要不然的话也要拆了重装。然后再把相机放进去，
先后顺序不能错。先装相机后盖，相机后盖这里它也有一个线位在这个位置，先装线位，把这个相机推平整，拧个1-2颗螺丝在这个位置，这里有一个洞啊，就这样子。本来要装2颗的，我先装1颗啊，试机，我先装1颗，把这个相机这里也装1颗，就这样去测试就可以了。就这样子开机看，看一下皮电机的动作。来，看见没有？现在好了，没问题了。其实就是一个很小的问题啊，就是自己拆装的时候把那个皮电机排线那里弄折了，但是没有去观察这个细节啊，老是以为是电机坏了。去换电机啊，你如果是手法不对啊，换多少个电机都是一样的，都是有问题。现在的话，就我们来连接遥控看一下，再看一下有没有云台报错啊，已经没有云台报错了。控制一下云台上下俯仰，这一款机器支持云台横向移动，云台问题应该是基本解决了。来看机臂，把云台先卸下来，卸下来啊，外面看得到的螺丝都拧掉。看得到的螺丝拧了，那还有看不到的螺丝，首先是这2个位置，2个边盖下面也有螺丝，一边1颗。在这2个位置必须把这个前视觉盖子先拆掉，才看得到这2颗螺丝。直接拿这个撬棒去撬啊。OK， 下来了啊。本来这个底下这里还有2颗螺丝是锁这个盖子的，因为这个客户呢提前把这个螺丝给拆了，所以我就直接可以拆。如果说你们平时拆的话，这下面还有云台底下还有2颗螺丝拆掉，才能去拆这个盖子。把这个盖子拆掉之后，才能拆这2颗螺丝啊。所有螺丝都拆掉了啊，就可以打开这个上盖了。咱们先把机臂展开啊。直接沿边边撬开，用手掰一掰啊，里面干干净净了，焊点都圆润饱满啊，这个是确定没被动过的。左前机臂断掉了，再粘也没必要了，所以的话整个给它换掉。先拆掉转轴，给它挑起来啊，就这样子。OK。底下还有一个小垫片，拆下来完之后，前面的机臂啊，它不单只是有连电机，还有连着灯，同时还连着信号天线。看这个线的走向，这个信号天线的话呢是绕到核心板这里来的，其余的线都在这一面。先把信号天线先拆出来，拆信号天线啊，有个技巧，有个方法啊，保证不会把这个座子给撬烂。从它的尾部用镊子从它的尾部这样子往上挑啊，而不是说从前面去挑啊，很容易把这个座子连根拔起的啊。我这样子拆是最安全的，看到没有？这是最安全的拆法。这个旁边有条排线挡着在，怎么办？先把排线拔掉啊，先拔一拔这个排线，然后从这边拉，边用镊子先给它顺，慢慢的下去啊，一定不是啊蛮力在那里拔呀，拔的话就会甚至伤到核心板都不一定呢。就这样子啊，剩余的所有线啊，把它拿起来。这个是高温锡啊，烙铁的温度尽量开高一点，尽量在400度以上。现在我调的是450度啊，没问题的。焊的时候要快，要迅速啊，温度高，就可以保证这个焊点圆润饱满。焊点圆润饱满。拿下来，接下来我们把飞机啊先放一边，它电机是没有任何问题的啊，丝滑不卡转，而且没有高低不平啊，也没有松动，所以我们要保留它的电机。怎么去保留电机？这个 RS 的电机它可以直接从根部焊下来的。先拆这个支架啊，是不是这样就可以拔了呢？不是的啊，这里底下还有螺丝的，把这个灯罩给挑开，底下有螺丝的。它这个被压的已经完全变形了啊，凹进去了这个地方。正常的话是用镊子给它挑出来就好了，我这个有点难度啊。
再拿镊子来，你看这个拆出来了，这里有一颗螺丝，把这个螺丝拆下来，这个时候就可以拿下来了。3颗锁动力电机的螺丝取下来，好，取下来之后，把这个电机往外拉一点，拉完之后注意看动力电机下面它有这个3个焊点 ，R 跟 RS 都是一样，还有很多也是跟这个一样的。迷你系列的就不是这样子迷你系列的就不可以从这里焊，找出一个夹子给它夹住电机，方便我们操作烙铁不要碰到上面的线圈了平平的伸进去。记住线的顺序什么样的顺序拆的就什么样的顺序装。3根拆下来了，准备好的机臂，这一根好的机臂，这个线头这里我已经提前处理好了上点焊锡就可以了。这个位置我已经提前处理好了，把电机拿下，把盖子打开，这底下有螺丝的，刀片翘起来一点之后，再用镊子，这样子就好拆一点。这里有螺丝的。打开这边的线先加点锡，看这个线能不能再往里面怼一点，让它尽量长一点点。焊接的时候呢就好焊接。先给它拧成麻花状不要让它散开了。散开的话，你去上锡，它就很大一坨在那里拧成麻花状，直接上锡，拿出我们的锡丝。上锡的时候动作要快要不然的话这个线皮它就会变形了，动作要快。先上一点到烙铁上面，就像我这样子，要快。看到没有？不要让这个线皮变形了待会儿就不好焊，差不多就行了，不要弄得太大一坨，待会儿塞不进去的。开始焊接这个电机，从我的最左边开始，最左边是灰色的线，这一根灰色的线，借助工具给它夹住，要不然的话它容易动来动去。上面有一大坨锡，先给它刮掉不能让它有一大坨锡在上面，待会全部粘到线圈上面去了，平平的放进去。然后中间这一根呢是白色，最边上的就是黑色了。焊完之后呢，先别急着装用镊子拉一拉，看是不是牢固的，要确保它是牢固的。拉完之后呢灯光底下看一下有没有连锡，如果有连锡的话就是需要处理一下，没有连锡的话呢，拿这个刷子给它刷一刷再装回去，这边拉一点好装一点。装好电机螺丝，装好了用手拨一拨，是不是湿滑的？湿滑继续往下装。这个灯上方的这个螺丝先给它装好，扣好灯罩盖子，装其他的螺丝。好，装好。装到机身上面呢也是有细节这个垫片不要忘了刚拆下来有个垫片不要忘记了，这个垫片是在这个下方，它的作用就是让这个机臂更稳。然后先把线穿过去，先穿线，好，穿过去完之后对准这个位置，刚好这个洞在这个中心位置。拿出我们的转轴，转轴这里就有个细节要看一下，这一个圆是完全的圆形，这个圆呢它带一点凹，相应的再看这个机身这里，这个是完全的圆，这个带点凹，所以它的安装方向肯定是凹的地方对凹的，圆就对圆的。装的时候你可以选择把它折叠来往下压，又或者是把它展开往下压都可以，我现在选择的就是折叠，安装方向就是这样子的。如果它是展开状态，你的安装方向就是这样子，相反的现在是折叠状态，所以我是这样子压到最底差不多压不动了，它还是没有跟这个2个螺丝柱对齐不要紧，翻过来看一下看这个圆柱这个圆柱刚好是处于这个孔的中心位置就没关系了。如果说这个时候这个圆柱偏离了，没有在这个中心位置，那你还得想办法把它对准到这个中心位置才可以，要不然的话你怎么用力都不行，只需要用钳子去矫正一下它的方向就行了。那就这样子，那它就进去了。上螺丝，
这边先上一颗螺丝，上好之后，我们接着来焊接这个线，它有根天线要过去的，先把天线给穿过去，电条板的排线旁边过来的，按照一样的位置。差不多到这个位置之后啊，这个中框它是有点弹性的，你可以用手把中框稍微掰开一点点，没关系的啊，只要不是太大力，然后夹住这个天线啊，往外一拉，那这就出来了。然后就先把这个天线先给它扣好，用镊子动一动，看有没有松啊，没有松就可以。再把电条板的排线扣上去。我们接着就是先焊线了，不用特意去记它的位置顺序，不用特意记，它都有英文的，都是每个颜色的英文手写字母。最边上这个啊是这根灰色的，黄色的灯线，是黑色的电机线。蓝色的，最后一根白色的电机线。焊完之后，再按照这个顺序把线给走好，把它放到这个相应的卡槽里面去。线都排好了，接着再下一步，顺便看一下啊，有没有连吸的地方啊？刷子啊，刷一刷。我们把那个上盖盖起来，先把螺丝上好。隐藏的螺丝先给它装好，然后再装外面的螺丝。云台是没装完的一个状态，我们接着把它剩余的螺丝也装一下。刚刚这边呢装了一颗螺丝，装另外一颗，装这个外面有一颗螺丝，配重盖子，批电机的盖子，批电机这边还有一颗螺丝，电机的盖子。它这个已经不粘了，先不装。不粘的话就先不装。镜框这里待会儿上面这个胶啊要重新处理一下啊，现在先不管它，先给它装回去再说。把螺丝锁紧，镜片先不装，云台大概就这样子先装好。先把前视觉盖子装好之后，再装啊最里面这两个螺丝，因为这两个螺丝就是锁这个盖子的。直接扣回去，锁这两个螺丝。最外面这两颗是锁这个视觉盖子的。接着我们把这个地方也给它装好。底壳，把底壳所有的螺丝锁好。锁好之后呢，这两边的边盖，边盖的螺丝呢，它的螺纹是细一点的啊，不要装错了。开机试一下啊，现在开机。云台是没问题的啊，都有力的，是没有报错的。打桨，起飞，看画面，控制云台俯仰。现在我在控制云台俯仰，向下，左右平移。啊，那这个 LRS 啊，修复完毕啊。总结一句话啊，修机多注意细节啊，细节制胜。感谢大家的支持啊，希望一键3连，视频制作不易。